我在电视上看过你演戏的。行，我不行的，不行的。你放心，要是你肯演的话呢，观众还有点新鲜感。来，帮忙。大哥，去啊！哎呀，反正要跟他解释的嘛，不如上台化妆再跟他解释。哎，我替你搞定，行，怎么解释啊？戏假情真嘛，快化妆，好，搞定了。小玉妻，請你飲過呢杯，就算十郎賠過不是啊！無月夜抱一樂紅，險些破碎了燈彩夢。換雲具，頻玩具輕，今晚黑又重逢。我後悔電話將你愚弄。望下芬芳，再不帶路用。千般話又在眉宇中，請聽解釋表全衝。我再見你，心中一痛，妄想胡言惑眾，你唔使解釋啦。誰願聽你道理一籠籠，只差俾你搞得啲氣氛。論前塵曾令你心悲痛，承認係你虧三更擾人夢，願那電話響聲震耳聾，連累我獨傷多慘痛，聽血聲笑聲，我失蹤於舞台為腳蹤。是我害了你。你原谅我。你弟弟订婚那天的事，也该原谅你了。那天我没做错事，你误会了。你完全係錯晒，我竟然望見晒你們靚女雙雙對玉望夢。男人好識老話唔同，向斜發眼光眉路笑鼓掌溫馨聽同，聽見兩家嘻哈，又想掩飾妻子是我夢。換衫，快啲出嚟扶我翻入去！我係阿滿啊！我係阿三啊！你仲請埋黃三客，你主意公道添。其實冇嘢，總之我有時實太憂谷，皆因細佬立心去滾大佬，救他為他愛他換他替他去將醜事離縫，無謂咁衝動已知最大法不能用個個志氣你應知錯，情中寫信交低我，俾你見到要擁抱中，俾你睇到張釘碰，你咪冤枉佢放肆不忠，不要將他作弄。佢日夜掛你落營收細波，似道友去追龍。關求共佢同尋舊夢，等你一味煎跟蟲，句真話咪當耳邊風，且聽他將愛種，是我極之努力功。面前火花轉笑容，你笑啦咩？梗係冇事啦，得了。不過你搞彎晒我呢台戲，叫我點收科？願借天齋記啊！團圓大戲啊！願各位歡樂無窮。欲見差又再相逢，我哋學足利益你十個，你笑容恨怨一掃。哎呀，完了，部长，部长啊！